电机没换多久，有这个声音。把一边轮子顶起来，我们看一下。速度越快，声音响得越频繁。我们看一下另一边，轮子顶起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是不是电机的问题？我们先把电机给它拆掉，看一下。所有电机上的螺丝拆掉之后，我们把电机拿掉，空载运转一下。这个声音听起来没有问题，用手转动轮子，听一下，有这个异响。我们把这个轮子拆掉，看一下。轮子拆掉之后也没看出什么，我们现在把半轴拆出来，看一下轴承和半轴有没有问题。半轴拿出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半轴看上去是正常的，轴承也没有问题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呢？我们看一下另一边，用手转动轮子，看起来很正常。我们现在把轮子拆掉，看一下。这个车主说呢，原来声音是偶尔会响一下，现在呢是响得非常频繁，而且跑得越快，它响的也就越频繁。现在我们这边拆掉，看了一下，半轴轴承都是正常的，没有问题。那接下来只剩这个差速包里边有这个齿轮和轴承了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差速包拿掉，我们打开看一下里边是不是有什么东西损坏了。好，这个所有螺丝拆掉之后，我们现在给它敲开。好，打开我们看一下，里边这个齿轮已经严重损坏，坏了好几个。这样接下来只能给它换掉了，整体给它换掉。现在把这个新的家里边，给它加里边这个齿轮油，里边是没有油的，需要里边加油。加好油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安装。现在把这个差速包给它装回到这个车上。这个差速包固定好之后，这边这个是变档线，我们把变档线固定好之后，把这个电机给它装上，电机上加一个垫子，防止漏油。好，这个电机装好之后呢，我们把半轴给它装上去，半轴装上，轮子装上。好，这边已经安装完成，我们现在把另一边也给它装上去。好，全部装好之后，我们现在试一下。